嘿，你知道我国正在搭建全球超级电网计划吗？你知道我国正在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吗？若不知道，今天这个科普你一定要看。大家好，我是熊猫。如果大家经常看本猫的视频，应该会发现一个现象，我做视频都会做成一个系列来迎合科普，比如未来能源系列，比如芯片国产系列，比如经济崛起系列等等等等。但是大家不知道的是这些系列的背后都是有联系的。这个战略背后是科学对科技孜孜不倦的探索，更是我国攫取的决心。今天我就来做个总结视频送给大家，看完大家就知道我国科技水平到底怎么样，顺便聊聊科普为何承载着科技进步的任务。我们回到正题来在能源系列中一共有未来能源计划、特斯拉、核能3个视频，这个系列视频播放超过1000万，这是熊猫最喜欢的系列视频单单论文、期刊和报道等素材就收集了7天。实际上，能源系列的视频背后是我国正在构建宏伟的全球超级电网计划。这是一个可以摆脱石油霸权的计划，它在能源开发、能源运输、能源利用等所有环节的布局上，充分体现了我国大国战略智慧。比如能源开发上，实行先安全后持续发展的策略，总共搭建了海陆5条能源通道，保证油气等化石能源的安全，同时积极布局清洁能源。到目前为止我国在风能、水电、太阳能、核能以及未来的可控核聚变等能源开发上，均处于世界领先水平。在能源运输上我国拥有世界上最先进的长距离运输技术特高压，它像电力系统里的大动脉一样，起到了北电南送、西电东送的作用。目前全国共有9条实质的特高压大网已经顺利铺开，甚至这个大网已经布局亚洲乃至全球，更是历史性提出9横9纵的全球超级电网畅想。而在能源利用和储存上引进特斯拉，推动电动汽车发展，将充电桩纳入今年新基建重点项目，解决了清洁能源的市场化问题，为世界电网提供了最佳的发展模板。也就是说一张以中国电能的发展为模板，以全球组网为目标的超级电网计划已经在徐徐铺开。此计划之宏伟，展现了我国长远的战略思想、大国担当以及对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探索。而中国正在尝试领导这个计划。虽然这个计划还有些瑕疵，还有些质疑，但这也是我们为数不多的敢于尝试领导世界发展的计划，值得我们所有人去鼓励。因此这个系列视频获得了10多万的点赞，超过1万人评论。也正是因为这个系列，让熊猫知道原来真人做科普也是可以得到那么多人支持。对我来说你们是真正热爱科技和国家的人，是我坚持硬核科普的最大动力。这一声谢谢，你们当之无愧。当然没看过的可以去看一下，相信我，你们一定会看得热血沸腾。然后在芯片国产系列上，总共有芯片困局、芯片行业、芯片国产化3篇视频。这个系列视频播放也有超过900万的点击，点击量是其次最重要的是告诉大家，国家其实一直没有放弃芯片。早在1956年，我们就已经将半导体产业纳入新科技发展范畴，到了2006年，更是将芯片行业列入国家16项重大专项中的前2位。在01专项和02专项的引导下，又引入大规模资金布局。现在的处境是我国低端芯片已经拥有最全的芯片产业链，高端的也有部分企业进入世界领先行列。整体情况虽然还很低端，但是非常庞大，涉及各个环节，而全面国产化也已经势不可挡。具体策略就是先易后难，先低端后高端全面国产化，2025年将实现全面低端芯片国产化，再向高端进军。这就是典型的农村包围城市战略在这个战略的刺激下，国际半导体协会都发出感叹，如此封锁将改变芯片产业链的格局。但是因为芯片的研发难度属于王者级别的，所以不管是碳基芯片还是光子芯片，乃至后来的云手机和云电脑，都要绕不开脚踏实地、徐徐图之的战术。所以我才发出呼吁不要弯道超车，要寸土必争。只有构建全产业链的独立自主，才能突破封锁，将天下收入囊中。因此这个系列的视频引发了超过10万点赞和接近1万的评论。让本猫欣慰的是这个观点竟然得到各个粉丝的支持。我以为不谈弯道超车会让很多人骂我，结果得到的竟然是你们的鼓励。你们字里行间都透露着对国家的信心和耐心，并且坚信脚踏实地才是我们最应该做的。熊猫只能说有如此坚定的后盾，何愁国家不兴，民族不旺。这个视频是献给你们的视频，你们值得拥有。当然本猫的科普视频除了科技还有经济发展，我发布的去全球化加国货加新基建的视频都是属于经济系列的。而经济系列的科普更能体现国人的民族自信正在复苏。这个系列视频总共有超过2500万人观看，实在出乎我的意料早在2个月前，熊猫就提出去全球化意味着自己也将被全球抛弃，任何人想要去全球化，就意味着得接受停滞不前。
尤其现在是全球产业高度融合的社会，而中国正处于一个无法被忽视的产业链环节。特别是我国今年提出的新基建规划，庞大的项目意味着巨大的经济市场。此时失去中国市场，也就意味着失去经济增长乃至技术增长的机会。这个机会谁也不想失去，而我们正在积极拥抱世界，最终实现以力促和，以和抗分，达到全球共赢的局面。这个过程中我国的经济也将迎来腾飞，而民族走向自强必定不会太遥远。这一切都是中国的大国担当以及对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探索。可以说从清王朝没落之后，这是我们民族自信最巅峰的时候。天时地利人和都是离我们最近的一次。未来我相信我们的民族产品，我们的经济乃至我们的科技也都会突飞猛进。所以有超过15万点赞，1.5万人讨论当然，这个系列视频在我们看到希望的同时，也有粉丝做出反省，这是有好处的。自信又不自傲才是一个民族优秀的品质，所以也让本猫获益良多，也很开心同很多学者一起探讨，感谢与你们交流。除此之外，熊猫最初做的视频是病毒系列，比如世界各国如何应对新冠病毒、病毒后遗症、疫苗等等。至于病毒现状如何，大家看看疫情红黑榜就知道了。本猫可以自豪地说我们是世界上最重视人命的国家，最团结的民族，执行力最强的民众。也正是这样，才让我们以最快的速度战胜病毒，这个不允许反驳，也得到了所有粉丝一致赞同。这是我每次在国家危难时刻都引以为豪的事情。在我们国家不会出现这就是人生的懂王，不会出现抗议隔离的民众，不会出现罢工的医护人员，更不会出现放弃老人的荒唐事儿。真正做到了少有所依、老有所居的人文情怀，民族优势在这一刻得到了充分体现。所以致敬你们每一个人，这是真心的。当然我科普的最多，也是我们开头的话题，我国科技水平到底怎么样？这就要说到我做的大国科技系列，包含北斗加华为加科技等视频。大国科技系列科普总共有接近5000万的播放量，向大家充分展现了我国科技取得的成果，也道出了无数的辛酸苦辣。我国的科技在大部分领域还处于落后跟随阶段，比如技术材料、半导体行业、生物技术等等。究其原因这是由于历史因素造成我们起步慢了几十上百年，这个无需避讳，实事求是就好。不要听信一些自媒体自夸中国科技已经达到欧美水平，但是也不要妄自菲薄，有一些通过我们的努力也已经迎头赶上，比如军工、导航、核能等一大部分领域已经处于并排跑的地步，甚至还有极少部分已经处于世界领先，诸如5G、人工智能、大数据、激光等等。所以整体落后，部分并驾齐驱，个别突出是我们现在的科技现状，印证了那句话，在科技这条路，你敢封锁，我就敢突破，而突破恰恰是最热血的，所以有15万个点赞和1.5万人讨论。在这条路上，我想和各位大哥大姐一样，一定会是见证者。因此本猫还是要感谢在这条复兴的道路上，幸好有志同道合的你们，我们一起努力。有些小伙伴会说了，这条路我们一定会不好走。是的，很不好走，难道要几十年才能完成？2016年国务院发布国家创新驱动发展战略纲要，就明确提出了我国科技3步走战略。第一步，到2020年进入创新型国家行列；第二步，到2030年进入创新型国家前列；第三步，到2050年建成世界科技创新强国，成为世界主要科学中心和创新高地。也就是说我们的口号早在4年前就已经喊出来了。到了2050年，我们将成为世界科技强国，而且还是领导者。难吗？真的难。你有信心吗？说实话，我有信心。这就是我为什么一直提倡大家关注科普的原因，也是本期视频真正献给你们的最重要原因。为什么中国需要科普？事实上科学普及早在2007年就被国家列为战略性任务，2017年甚至被列入和科技创新同等重要的位置。为什么科普可以承载这么大的希望？其实我们从最简单的理论就可以得出结果。想要发展科技，是不是需要人才？那么人才如何培养？其中科学素养非常重要，而科学普及恰恰可以提高全民的科学素养。全民科学素养又决定了整个国家的科学氛围，浓厚的科学氛围又可以培养大批的科学爱好者，而这些科学爱好者都是潜在的科学家。大家再想想看以我国的人口基数，只需要有1/1000的人成为科学爱好者，我国就有100万级的潜在科学家，人才建设何愁不成而科普就起到这种作用。如果说幼儿园是教育的基础，那么科普就是科学的学前班，起到间接培养科学家的作用。除了人才建设，大家想想看，科学氛围又能影响什么？那就是科学家的社会地位。为什么我们留不住人才？为什么我们顶尖人才回不来？都是因为薪水和社会低的原因那这两者又是谁造成的呢？
是整个社会，整个以财富和脸蛋为荣的社会，造成了科学家的地位不如明星，收入甚至不如民工的现象。明星演唱会门票可以高达上万，还有市无价。但与此相反，钟教授却因为2000元门诊费被喷，网红坐拥数千万豪车，别人追捧若狂；袁教授因为被赠送别墅，受人诋毁。这种氛围，此时不改，何时改？而这个改变需要你，需要我，需要我们所有人的努力。这个努力从我们宣扬科学开始。所以，本猫对科普有了更大的期待，希望通过我们的努力，在将来我们不以脸蛋为美，而是以科学成果为美；我们子女不以网红为荣，而是以科学家为榜样。到那时何愁人才会流失？何愁我们科技会不兴？到那时，我们2050年的科技强国梦还会很远吗？更重要的是不管是我国的能源计划，还是经济计划，亦或是科技计划，都可以在“一带一路”倡议下进行亚洲复制，乃至全球复制。这是一个共同致富、共同提高科技的理念。这个过程没有霸权，没有绝对凌驾于人的优越感，称得上是真正的人类命运共同体。一旦这个模式成功，在未来我们引领世界科技和经济，并非是不可能的。这一天，我相信一定不会很远。而本猫能做的就是用科普助力这个梦想。所以，请允许熊猫再为科普求一个点赞、一个评论和一个弹幕。你们的每一次支持都是本猫坚持下去的动力。我是熊猫，一位热爱科普的硬核作者。感谢你们的存在，希望你们喜欢这个视频。